我想做个那种颜色和缝嵌到柜子里的冰箱。这简单呀，你选个零件式冰箱，完了给我尺寸，我给你留好位置，放进去就行。那哪是嵌入式啊？他以为我不懂。我要的是那种柜门打开就是冰箱，不留缝隙，没有卫生死角，门一关，外面和柜体看着一模一样，这才叫全嵌入嘛！我也太专业了吧？你说的那种是零嵌推入式的，那个我跟你说，一个没整好，后期推不进去，凸出来一截子，难看的要死啊！这种的话，冰箱散热会有问题吧？没问题，我二姨就是做冰箱的。这种是底部进气格栅，背部冷凝管来降温，热气从顶部就散出去，你在顶底给我开好槽就可以了。背部冷凝管降温呢，它降的是整个柜体里的温度，对柜子、对冰箱整体寿命都特别好。市面上的那种底部散热根本比不了。那你有尺寸吗？我咋给你开？哈，当然没问题，我找的可是专业的做嵌入家电的品牌。你找老夫，人家专业的师傅上门量尺，给出定制报告和整改方案。怎么预留啊？怎么开孔？你们直接对接就完了嘛。他就是嫌麻烦。你这样我还得要去对接，多开槽，再加2扇门板，有点麻烦吧？有啥麻烦的？商家给咱的定制报告、尺寸啥都出来了，你直接照着做就行了嘛，不是麻烦的事儿。我觉得是差钱儿，你直接说再加多少合适？ 3000， 50，做。